见状就要趁乱逃跑，老马想要去追，结果迎面开来一辆汽车，直接将他撞飞在地。随后一条组成员带着阿莫扬长而去。等到第二天，阿莫的尸体出现在了码头上，警方的线索也就此中断。老马只能是提审花衬衫，准备从他这里作为突破口，可对方也是死鸭子嘴硬。可在老马用出审讯必杀技后，花衬衫老老实实的全部交代。原来贩卖毒品的人里面，除了小日子的黑帮，还有一个跟他们合作的警察。这个黑警正是破获案件的关键。花衬衫为了早点被释放，还向老马提供了另一条线索，那便是要贩子以前的制药基地。于是，在花衬衫的指引下，他们来到一家荒废的船厂。虽然这里已经荒废，但仍有一些打手看守，他们也是来这里找毒品的。老马再次让这些小日子感受到韩国最强男人的恐怖。